距离台湾顶届拍入世界12强棒球冠军赛，已经是20年前。这次伫全队齐心拍拼下，24日暗时将赢战世界排名第1的日本队。未足个人搭飞机前往日本为中华队加油。台南市政府也特别规划伫永华国民运动中心、甲南营绿都新转播，更加码开放7日棒球场，互民众入场加油。台湾，台湾，台湾！各位的声音我听到了，所以这个时候不要讲话比较好。但是我们把这个市立棒球场今天开放给所有的我们的市民朋友们一起来听台湾，好不好？好！不管是狮、象、龙、鹰、乐天，也就是一日球迷，大家心中只有一个信念，就是挺台湾，做伙唱出台湾响勇。除了市府办理的加油场，民进党市党部也伫大湾北广场举办应援场，现场同款嘛是客满热情的民众来为中华队加油，欢喜见证台湾摕到世界冠军的荣耀。记者张世伟采访报道。